你肯定在电影和小说里见过阿修罗，他们总是被塑造成极端邪恶、黑暗嗜血的怪物，面目狰狞，性情残暴，仿佛生来就是为了毁灭一切。可是神话里的阿修罗真面目究竟如何，绝对会颠覆你所有的想象。今天我们就要一口气把阿修罗的故事讲透，更要深度还原那个让天地都为之颤抖的终极战场——修罗场。这个故事里有阴谋，有背叛，有偏心，有仇恨，有兄弟反目，有万年苦行，有甘露争夺，更有让创世之神都无能为力的毁灭狂舞。你准备好了吗？我们现在开始。在古老的宇宙观念中，一切生灵都在6条道路里不停流转，这6条路就是天道、人道、阿修罗道、恶鬼道、畜生道和地狱道，这叫6道轮回。6道如同一个巨大的轮盘，永不停歇地转动，每一个生命都在这轮盘上起起落落。这一世在天道享福，下一世可能就坠入地狱受苦，因果纠缠，无始无终。可是天地之初并没有6道，那个时候世界还是崭新的，刚刚从混沌中诞生出来，天地间只有3条路。天道里住着天神，人道里生活着凡人，而阿修罗道则容纳着一群非常特殊的存在，这3道被合称为3善道，意思是说这3条路上的生灵都还有善根，还有福报，还能享受世间的光明和温暖。后来世间生出了偷盗、邪淫、杀戮等等恶行，人心开始堕落，业力开始积聚，于是从3善道的阴影里又分化出了3恶道，恶鬼道，众生喉咙细如针孔，腹大如鼓，永受饥渴煎熬；畜生道，众生愚痴无明，相互蚕食，活在恐惧之中；地狱道众生受烈火焚烧，寒冰冻裂，痛苦无有间断。我们的故事就要从那个只有3善道的洪荒年代讲起。那个时候宇宙还很年轻，须弥山刚刚矗立在大地中央，乳海还没有被搅动，甘露还深藏在海底，天神和凡人很好理解。那么阿修罗到底是什么？在早期的典籍里，阿修罗被称为飞天，意思就是他们像天神，却又不是天神，他们拥有接近天神的力量，却没有天神的地位，他们享受类似天神的寿命，却没有天神的待遇，似神而非神。那么问题就来了，这究竟是怎么回事？为什么会有这样一群存在？卡在神与凡人之间，不上不下答案藏在更古老的创世传说里。那个传说比6道轮回还要古老，比须弥山还要古老。在那个传说里，阿修罗和天神原本是血亲兄弟，他们来自同一个源头，同一个父亲。他们的共同始祖是一位叫生主迦叶波的远古大能生主，就是创造生命的主宰。迦叶波是宇宙间最早的生灵之一，他娶了2位妻子，大老婆生下了天神，小老婆生下了阿修罗。天神和阿修罗是同父异母的亲兄弟，在最开始的时候2族地位完全平等，他们共同统治着天空、大地和海洋，分享着世间的荣耀与敬畏。天神住天界，阿修罗住地下，彼此互不侵犯，相安无事。可是这2族有一项根本性的差异，这种差异就像一颗深埋在地下的火种，最终点燃了万世不灭的战火。阿修罗一族的男子长相极其丑陋，恐怖他们的脸孔扭曲，身躯粗壮，双目突出，獠牙外露，声音如同闷雷行走，如同地震。然而阿修罗一族的女子却个个美丽绝伦，天下无双。她们的容颜像月光一样柔美，肌肤像珍珠一样光洁，眼眸像星辰一样明亮。每一个见到他们的男子都会在瞬间沦陷。更为要命的是，阿修罗的领地里竟然没有半点美食，他们只能吃粗屌的食物，喝浑浊的汁水。他们的餐桌上摆满了苦涩的野果和干硬的根茎，他们的杯盏里盛满了泥浆般的水液。天神那边情况恰好反了过来，天神的宫殿里堆满了吃不完的珍馐美味，美酒像河流一样涌动，甘露像泉水一样涌出他们的宴席之上，摆满了令人垂涎的佳肴，每一口食物都散发着诱人的香气，每一滴饮品都甘甜如蜜。可是天神的族群中却缺少动人的美女，天女虽有，却不及阿修罗女子的那种惊心动魄的美。于是嫉妒的种子就此埋下，双方互相眼红，互相鄙夷，你记恨我的餐桌，我垂涎你的容颜。天神看着阿修罗的女子，心里燃烧着贪婪的火焰，阿修罗闻着天神的酒香，腹中翻涌着愤怒的酸水。这种微妙的敌意一天比一天加深战争，就这样一轮接一轮的爆发了。最初只是小规模的摩擦，几个天神偷偷潜入地下，想要抢夺阿修罗的美女，几个阿修罗悄悄摸上天界，想要偷走天神的甘露。逐渐升级，规模逐渐扩大，从小打小闹演变成全面战争，兄弟之谊在欲望面前彻底瓦解。后来阿修罗在宗教典籍里被定为恶神，典籍记载他们天生好斗，
嫉妒心极重，嗔恨如火，贪欲如海，愚痴如暗，傲慢如山。所以现在的影视作品总把他们描绘成纯粹的邪恶反派，黑气缭绕，面目可怖，杀人如麻，无恶不作。可是在最原始的信仰当中，事情的面貌截然不同。修罗这个词本意是端正，阿修罗则是指不端正，修罗是善的，阿修罗是不善不恶的。那时的阿修罗不代表善，也不代表恶，他们与天神平等共存，是天地的共生者。他们有自己的国度，自己的文化，自己的尊严，他们崇拜力量，崇尚勇武，他们热情奔放，敢爱敢恨，他们并不是天生的恶魔。然而一山终究容不下二虎，一个天地间终究容不下两个都想要称霸的族群，脆弱的和平最后还是被一场意外彻底打碎了。两族就此反目，结下了永世不解的仇。这场意外就是我们接下来要详细讲述的搅拌如海的大事件。根据传说的记载，宇宙正中央矗立着一座无法想象的巨山，这座山叫做须弥山。须弥山不是普通的山，它是宇宙的轴心，是世界的支柱。它高耸入云，上达天界，下抵地底。山腰以上是神明居住的地方，山腰以下是凡人无法触及的秘境。所有天神都居住在这座圣山之上，凡人用尽一生的时间也无法攀爬到山脚。须弥山的四周被一片浩瀚无垠的原始海洋包围，这片海叫做乳海。乳海里并非普通的海水，而是翻腾着奶白色的原始精华，海面上漂浮着奶油般的泡沫，海水中流淌着滋养万物的原液。这片海是宇宙的乳汁，是生命的源泉。在乳海最深的海床上蕴藏着一种神奇的甘露，这甘露能让众神永远青春不老，能让服下它的生灵长生不死。甘露不是普通的药水，它是宇宙精华中的精华，是经过亿万年凝聚而成的灵液。天神们本来就拥有极长的寿命，但依然有老去的一天，只有甘露才能让他们彻底摆脱死亡的阴影。可是有一次，天神们因为一件微不足道的小事犯下了大错，他们触怒了三大主神中最可怕的那一位。这位主神就是毁灭之神湿婆。湿婆的脾气如同烈火，他一旦发怒，三界都要颤抖。他的第三只眼睛一旦睁开，所看到的一切都将化为灰烬。湿婆在暴怒之中发出了一个极其严酷的诅咒，他诅咒所有天神法力大幅衰退，神光暗淡，神通减弱。他还要彻底剥夺天神长生不老的能力，从今往后，天神也要像凡人一样面对衰老、疾病和死亡。这个诅咒如同晴天霹雳，劈在了所有天神的头上。诅咒发出之后，湿婆虽然生出了悔意，他知道自己做得太过了，但他自己也无法将咒语收回去，话一出口，覆水难收。更要命的是，这次灾难波及的并不只是天神，阿修罗同样被牵扯了进去，诅咒像瘟疫一样蔓延到了地下世界。阿修罗的法力也开始衰退，他们的寿命也开始有了尽头，两族全都苦不堪言，身体的衰败，神力的消散，一天比一天严重。他们想尽了一切办法，也解除不了毁灭之神的诅咒。走投无路之下，他们只好结伴前去求助另一位主神。这位主神就是守护之神毗湿奴。毗湿奴听完他们的哭诉，给出了一个指引。他说，想要度过这场劫难，办法只有一个，你们必须获取乳海深处那种长生不老的甘露。甘露能够逆转诅咒，恢复法力，重获长生。而且为了搅动深不见底的乳海，天神必须和阿修罗携手合作，双方必须把所有的力量凝聚到一起，放下仇恨，暂时握手言和。毗湿奴接着详细吩咐了整个计划。他说，先要找一根巨大的搅拌棒，就用须弥山来充当这根棒子，将整座宇宙之山拔起来，插入乳海中央。然后毗湿奴自己会化作一只无法想象的巨龟，这只龟的背脊宽广如同大陆，它会沉入海底，用自己的背脊作为支点，扛起整座须弥山的重量，让搅拌棒不会陷入海底的泥沙之中。接着他们需要一条搅拌绳，就用巨蛇那迦的躯体紧紧缠绕在须弥山上。那迦是蛇中之王，身躯绵长无尽，能环绕山体数圈。然后毗湿奴会显出巨大的法身，坐在高山之巅，他将把无穷的神力灌注给诸天与龙王，让搅拌的力量达到极致。最后他命令阿修罗和天神分别拉住巨蛇的舌头和尾巴，双方要像拔河一样轮流拉动蛇身，用这种方式来搅动整片乳海，让海水旋转起来，把海底的甘露翻搅出来，就像从牛奶中搅拌出黄油一样。这个计划敲定之后，操作便立即展开。毗湿奴的安排从一开始就充满了偏心。阿修罗被分配去拉住巨蛇的舌头，天神则被安排去握住巨蛇的尾巴。这个看似简单的分配，实则暗藏玄机。每一次拉动巨蛇都会因为剧痛难忍，从喉咙里喷出滚滚浓烟和灼热毒焰，蛇口张开，毒雾弥漫。
阿修罗拉着舌头正对蛇口，他们每一轮都会被浓烟熏得死去活来，眼睛刺痛，呼吸困难，皮肤被毒焰烧得皮焦肉烂，这种痛苦如同置身熔炉。而天神那边呢，他们握着蛇尾，蛇尾每一次摆动都会扇起阵阵凉爽的清风，风中有如海的湿气，清凉舒适。天神们就这样一边出力一边享受着凉风，汗也不流，气也不喘。阿修罗虽然心怀愤恨，气得咬牙切齿，但为了甘露，为了长生不老，也只能咬着牙坚持。毕竟如果不能解除诅咒，大家一起完蛋。这场酷刑般的搅动持续了整整1000年，1000年里日月轮转，沧海桑田，阿修罗的手掌磨出了骨头，天神的臂膀也酸软无力，巨蛇在痛苦中挣扎翻滚，须弥山在拉动下来回摇摆，在翻腾的如海里面，各种奇妙的新生命和宝物相继诞生。有飞天在空中翩翩起舞，有宝珠能照亮整个宇宙，有神马洁白如雪，日行万里，有仙象长着7根象牙，力量无穷。这些宝物全都是如海搅拌的副产品，每出现一件都让双方更加渴望得到最终的甘露。可是巨蛇的忍耐力也终于到达了极限，它再也承受不住那种撕裂般的剧痛，蛇身几乎要被拉断，它猛地一张口喷出了一大口毁灭性的毒液。这口毒液的威力极其恐怖，它足以在瞬间将天界、人界和地下3界全部化为乌有。毒液所过之处，万物凋零，生机断绝，众生发出了绝望的呼救，哭喊声震动了3界，他们只能再次向毁灭之神湿婆求助，毕竟他才是毁灭力量的掌控者，也只有他才能对付这毁灭性的毒液。湿婆尽管脾气暴躁，性情刚烈，却不忍看着万物灭绝。他虽然有毁灭之名，却也有慈悲之心。毁灭与再生本是一体两面。他冲上前去，硬生生一口将全部的毒液都吞进了自己的喉咙里。毒液进入喉咙的那一刻，仿佛亿万火焰同时燃烧。湿婆的面色瞬间变得惨白，眼看着毒液就要滑进他的身体，将他的神躯也一并焚毁。就在这千钧一发之际，湿婆的妻子雪山神女反应奇快，她一直在旁边紧张地看着这一切。看到丈夫吞下毒液，她立刻飞身扑上，她一把就死死扼住了湿婆的喉咙，用神力将毒液全部卡在喉咙里面，无法下流。毒液在湿婆的喉咙里翻滚燃烧腐蚀，但终究没能进入身体。3界保住了，万物得救了。可是那口毒液的毒性实在太猛烈，虽然被挡住，却在喉咙里留下了永久的痕迹。他把湿婆的喉咙烧成了永久性的青紫色，像一块被烧焦的宝石。从此以后，湿婆便有了一个流传后世的别称——青喉者。人们提起他，就会想起他为了拯救众生吞下剧毒的那一幕。这个称号既是纪念，也是敬意。千辛万苦过后，长生不老的甘露终于从如海中浮现了出来。那一刻，海面上光芒万丈，香气弥漫3界。而且甘露最先冒出水面的时候，是靠近阿修罗那一边的。阿修罗们筋疲力尽，遍体鳞伤，他们的皮肤被毒焰烧得溃烂，他们的眼睛被浓烟熏得通红。他们心想，我们被烟火熏，被毒焰烧，吃尽了人世间最大的苦头，你们这些天神轻轻松松，还有凉风吹着，这样的分配简直太不公道了。我们付出了这么多，凭什么还要分给你们？于是阿修罗们怒火冲天，一把就将所有的甘露全部抢走了。他们决定独享这份成果，一滴也不分给天神。阿修罗们捧起甘露准备饮用的那一刻，他们脸上露出了胜利的笑容。可就在这个时候，偏心的守护之神毗湿奴再一次施展了计谋，他不能看着天神被排除在外，他必须让天平倾斜。毗湿奴将如海的浪花幻化成了无数飞天女神，这些女神姿态曼妙绝伦，披着轻柔的丝衣，赤着双脚，在浪尖跳起了无法用语言形容的诱人舞蹈。她们的腰肢如同柳枝，她们的眼波如同秋水，她们的舞步轻盈如同飞燕。阿修罗们的眼睛一下子就直了，他们从未见过如此美妙的景象，他们看得魂不守舍，完全忘记了自己手里还捧着至宝甘露。天神趁此机会闪电般夺回甘露，并且一一服用了下去，神力瞬间恢复，长生不死之身再度回归天神的身体，重新绽放出璀璨的光芒。阿修罗回过神来的时候，甘露已经一滴不剩，他们的愤怒达到了顶点，但一切都已经来不及了。现在你该明白为什么在一些地方人们动不动就要载歌载舞了吧？因为在古老的神话之中，那些神动不动也会跳起舞来。舞蹈是用来迷惑敌人的舞蹈，是用来表达喜悦的。舞蹈本身就是一种神力，神们私吞了甘露之后，法力瞬间膨胀，他们不仅恢复了原来的力量，还变得更加不可战胜。本来就水火不容的两派，终于迎来了最后的总清算。
天神们挥舞着重新闪耀的神兵，向阿修罗发起了排山倒海的攻击。他们将阿修罗打得溃不成军，落花流水。阿修罗的军队在神光中土崩瓦解。这场战争的结果极其惨烈。天神不仅战胜了阿修罗，还把他们全部赶入了幽暗的地狱，让他们永世不得翻身，阳光不再照耀他们，甘露不再滋养他们，天神从此独霸天界，独享甘露与荣耀。可想而知，阿修罗心中积压的仇恨达到了何等的顶峰，那种被欺骗的屈辱，被利用的愤怒，被抛弃的绝望，这些情绪如同火山在他们胸膛里积聚。他们发下血誓，与天神的仇恨不共戴天，万世不变。这个仇恨将成为未来无数战争的导火索。说到这里，你或许会联想到另一个神话体系中的堕落天使，他们最初与普通天使一模一样，共享一切荣光，后来因为贪恋人类女子的美色，被至高神打入地狱，变成了魔鬼。他们也是从光明坠入黑暗，也是因为欲望而失去一切。可是在古老的传说里，贪恋阿修罗美色的天神却受到了主神的偏袒与庇护，他们成了最终的胜者。这种不公也为日后更可怕的复仇埋下了种子。阿修罗的仇恨并不是无缘无故的，他们确实遭受了不公的待遇，这种委屈让他们的复仇具有了某种悲剧性的正当感。但是不管在哪个神话里，这种局面都不会是永远的终局，败者不会永远低头，仇恨不会永远沉默。若干年后，阿修罗一族中诞生了一位史无前例的强大复仇者。在搅拌如海的事件过去数千年之后，一个名叫多罗迦的阿修罗王降生了。他出生的那一刻，地下世界都在震动，火焰从地缝中喷涌而出，他的哭声如同雷鸣，他的眼神中燃烧着与生俱来的怒火。他出生的唯一使命就是复仇，他要战胜天神，带领族人重返天界，拿回本该属于他们的尊严和地位。多罗迦刚刚成年，便踏上了残酷至极的苦行之路。他离开了自己的宫殿，脱下了王者的衣袍，他独自走入荒无人烟的深山。他渴望获得无上的力量，能够击败所有天神的力量。他的目标只有一个，成为三界最强。多罗迦的苦行其惨烈程度超过了之前所有苦行者。他首先走入冰天雪地之中，那里的冰雪万年不化，寒风如同刀子。他把身上的衣物全部脱光，赤身裸体地站在风雪之中。他用刺骨的严寒锤炼自己的筋骨皮肉，皮肤冻裂，血液凝固，他依然不动如山。他在冰雪中站立了100年，紧接着他又来到火山口，把自己放置在烈火上方，反复炙烤，火焰舔舐着他的身体，皮肤烧焦，脂肪融化，他依然不出一声。他在烈火中又烤了100年，他甚至连食物和水都断绝了，只靠空气和意念维持生命。他的身体越来越枯瘦，但他的意志越来越坚定。他甚至做出了最极端的行为，用利刃将自己身上的肉一片一片割下来，抛进火堆之中作为献祭。每一片肉都是一份供奉，每一滴血都是一次发誓，直到全身的血肉都被剔除干净，只剩下一副嶙峋的白骨。这种苦行的惨烈程度震动了整个三界天人惊惧，大地颤抖，所有生灵都在屏息。宇宙的至高主宰梵天终于被多罗迦的诚心所震撼。梵天是创造之神，是一切存在的源头。他平日端坐在莲花之上，很少过问世事，但这一次连他也坐不住了。梵天亲自显现在多罗迦面前，他的光辉照亮了整个天地。他开口许诺可以赐予多罗迦任何想要的恩典，只要是苦行换来的愿望，他都可以满足。多罗迦等的就是这一刻。他抬起骷髅般的头，眼中闪过火焰，他立刻开口祈求不死之身，他要永远不死，永远不败，从而彻底击败天神，永远把胜利握在手中。梵天听了，心中十分为难。他知道，如果赐下无任何限制的不死之身，三界的平衡将来必定会被彻底打破，天神会被消灭，世界将陷入永恒的黑暗。可是作为宇宙的主宰，他又不能把自己的承诺收回去。梵天不能食言，食言会让宇宙的法则紊乱。于是梵天想了一个折中的办法，他告诉多罗迦可以赐你不死之身，但必须设定一个弱点，你必须留出一个可以被击败的条件，否则这个愿望实在过大，无法成立。这也是宇宙的规则，任何过于绝对的力量都必须有制衡的方式。多罗迦当时耍了一个极为聪明的心机，他心想必须设定一个几乎不可能发生的条件。他想了想，开口说道：那就让一个刚刚出生的女婴来杀死我吧。多罗迦心里盘算得很清楚，一个出生的女孩，一个刚刚离开母体的婴儿，怎么可能杀死一个拥有不死之身的强大王者？这个弱点简直等同于没有这个条件，愚蠢的可笑。梵天听了竟然没有犹豫，立刻应允了这个要求。
他赐予多罗迦不死之身，并且设定只有刚出生的女孩能夺走他的生命。梵天说完便消失在虚空之中。多罗迦感到一股前所未有的力量充满了自己的骨骼，血肉重新生长出来，比以前更加坚韧。他仰天大笑，笑声震动了三界。你现在看到那些举起手臂一辈子都不放下，把自己折磨到骨瘦如柴的苦行僧，就该明白他们内心的信念了。他们坚信只有承受极致的自我折磨，才能换来超凡脱俗的神力加身，极致的痛苦能换来极致的回报。这是亘古不变的法则。得到梵天亲自加持后，多罗迦的力量膨胀到了顶点。他不仅恢复了肉身，还获得了无边神力。他毫不犹豫地重新点燃了战火。他召集了地下的所有阿修罗，锻造了无数的兵器。他率领着庞大的阿修罗军队，铺天盖地攻上了天界。这一次，轮到阿修罗扬眉吐气了。他们如同黑色的潮水，淹没了天界的城池。天神们被揍得落花流水，溃不成军。天神的任何武器，不管是长矛还是神弓，打到多罗迦身上，全部像空气一样穿过，无法造成哪怕一丝的伤害。刀剑砍上他的身体，立刻折断，箭矢射中他的胸膛，纷纷落地。他的不死之身让天神们陷入了绝望。这群天神就像一群永远也长不大的孩子，一旦打架打输了，就只会跑去找长辈哭诉和求救。他们没有独自面对困难的能力，他们首先跑去哀求宇宙主宰梵天。可是多罗迦的不死之身本就是梵天赐下的，梵天也许早已看不惯天神的某些行为，干脆选择了回避和拒绝。他端坐在莲花上，闭目不语。天神们碰了一鼻子灰，十分窝火。可爸爸不帮忙，还有妈妈呢？他们立刻又跑去找守护之神毗湿奴，希望这位偏爱他们的大神能够再次出手。然而，即便是身为主神之一的毗湿奴，面对宇宙主宰梵天亲自加持的法则，也感到无能为力。他无法打破那个新生的弱点设定，法则一旦确立，就无法轻易更改。走投无路的天神们最终只好去祈求毁灭之神湿婆。偏偏这个时候，湿婆正在遥远的深山之中进行禅定修行，他完全不理外界的事物，他的双眼紧闭，神游太虚。天界的存亡危在旦夕，阿修罗的军队已经包围了须弥山的山顶，天神们退无可退。这时候，湿婆的妻子雪山神女站了出来，她是一位兼具温柔与刚强的女神，她不能坐视天界沦陷，她决定出面解决这场灾祸。天神们像是抓住了救命稻草，跟着雪山神女与阿修罗大军展开了正面交锋。战场之上，杀声震天。在这生死决战的时刻，大家忽然想起了梵天的那句话：唯有刚出生的女孩才能击败多罗迦。可是在场所有的女性天神里面，没有一个满足这个条件。大家面面相觑，最后所有天神的目光全部集中到了雪山神女一个人的身上。雪山神女并没有退缩，她神色平静，目光坚定，她决定挺身而出，拯救天界。众神见状，纷纷将自己的法器和神力全部授予给她。火焰之神给了她火焰，风神给了她风暴，雷神给了她雷霆，所有天神的力量汇聚到她一人之身。雪山神女接纳了所有的力量后，进入了深沉的禅定。她闭上眼睛，凝聚心神。突然之间，她眉头一皱，从她眉心正中央的位置猛然跃出一只神骏的坐骑。这只坐骑的形态变幻不定，一会儿像猛虎，一会儿又像雄狮。它张牙舞爪，威猛无比。坐骑的上方端坐着一位金光万丈的女神，她的光辉灿烂夺目，让人根本无法直视。她如同太阳降临大地，世人从此称她为南继母杜尔迦。南继母长着10条手臂，3只眼睛，她的每只手上都拿着不同的神兵利器，有神弓，有剑囊，有宝剑，有三叉戟，有金刚杵，有法轮，有长矛，有斧头，有盾牌，有绳索。身后还跟随着成千上万数不清的天兵女将，那是她以神力化现出来的女军。南继母一出战，便以雷霆之势消灭了阿修罗王的前锋大军。她的10条手臂同时挥动，神兵利器如同暴雨般落下，阿修罗的先锋部队在瞬间化为飞灰。可是多罗迦毕竟得到了梵天的不死赐福，他的身体坚不可摧。前进，母用神弓射出了无数利箭，将他射得遍体鳞伤，箭矢穿透了他的胸膛、他的手臂、他的腿脚。然而可怕至极的事情发生了，从多罗迦伤口流出的每一滴鲜血，只要一落到地面，就立刻变成了一个全新的全副武装的阿修罗战士。一滴血就是一个士兵，一片血泊就是一支军队。他受伤越重，流血越多，阿修罗的士兵数量反而越增越多。战场上敌人简直杀不尽斩不绝，刚刚砍倒一个，又有10个从血泊中站起。这一幕彻底激怒了南继母，在极度的暴怒与绝望交织之下，南继母的形态开始发生变化，她的面色变得赤红，
他的呼吸如同风暴，他那原本散发着神圣光辉的身体竟然迸射出一道黑暗邪恶的光芒。这道黑光像是一把利剑，撕开了天空。从这道漆黑的光束里面缓缓走出了一位全身皮肤黝黑的女神。她张开血盆大口，口中长着獠牙，她双目圆睁如同铜铃，她伸出长舌滴着鲜血，她的样子恐怖到极点，把在场的天神都吓得浑身发抖，连连后退，因为她通体青黑，如同最深沉的夜色。众神惊恐地称她为黑女卡莉，卡莉就是黑暗，就是时间，就是毁灭。黑女卡莉一踏入战场，整个天地都为之变色，天空变成了血红色，大地开始剧烈颤抖，她手持滴血的弯刀开始疯狂砍杀，她的动作快如闪电，每一刀落下都有成片的阿修罗倒下，无数妖女、鬼女、魔女和罗刹女也从黑暗中涌现，跟在她身后一起收割生命。她们都是被黑女卡莉的力量召唤而来的，这些黑暗之女全都奉黑女卡莉为唯一的主人。黑女卡莉在战场上如入无人之境，她杀得兴起，用弯刀斩杀了成千上万的阿修罗，她甚至将阿修罗王的头盖骨硬生生取下，当作饮血的大碗。她将那只头盖骨碗高高举起，用来盛满鲜血，仰头痛饮。鲜血顺着她的嘴角流下，染红了她的全身。最终黑女卡莉运用了自己作为出生之女的法则优势，她刚刚从男继母的眉心诞生，符合出生之女的条件。她张开了无法想象的巨口，那张嘴越张越大，直至覆盖了整个天空，一口便将多罗加整个身体吞了进去，连同她体内将要流出的每一滴血液也吸得一滴不剩。阿修罗王彻底被消灭了，他的不死之身被从内部瓦解。天神们欣喜若狂，他们欢呼起来，以为终于赢了，这场仗终于结束了。可是他们做梦也没有想到，更大的灾难才刚刚开始。黑女卡莉已经完全杀红了眼，她的心中不再有理智，不再有敌，我只剩下纯粹的杀念和毁灭的欲望。她吞噬完了所有敌人的血肉，将阿修罗一族一个不剩地全部吞尽了。但她的杀戮欲望依然没有得到满足，那种渴望如同无底深渊，永远填不满。他提着弯刀在尸横遍野的战场上疯狂地寻找下一个猎物，他的眼睛扫过每一个角落，可阿修罗已经死绝了，连一点残渣都没有剩下。战场上一片死寂，没有敌人可以杀了。天神们毫无察觉，还兴高采烈地捧着各种贡品前来战场表达谢意。他们带着鲜花、檀香、甘露，满脸笑容地走了过来。谁知道他们刚一靠近，黑女卡莉转身便开始疯狂追杀他们。他的弯刀毫不留情地砍向曾经并肩作战的天神，许多天神当场就被撕成碎片，鲜血四溅，他们的笑容凝固在脸上，甚至来不及发出惨叫。黑女卡莉俯身喝下了天神的鲜血之后，变得更加狂乱。天神的血比阿修罗的更加甘甜，那是充满神力的血液。他发现自己深深爱上了这股腥甜的味道，这种味道让他上瘾。个无比恐怖的念头在他心中升起，他要杀光三界之内所有的活物，天神、凡人、动物，一切活着的全部杀掉，全部喝干。一想到还有无数喝不完的鲜血，黑女卡莉就开心地跳起了毁灭之舞。她的舞步疯狂而激烈，头发散开，四肢狂舞，她的双脚用尽全力践踏着大地，每一步都让须弥山剧烈摇晃，山体出现了裂缝，每一步都让整个三界发出崩裂的哀鸣。海洋掀起巨浪，天空电闪雷鸣，整个世界眼看就要在他的舞步当中化为齑粉。这不是战争，这是灭世。就在这最后关头，大地剧烈的震动，终于惊醒了正在深山中禅定的毁灭之神湿婆。他睁开双眼，看到了远方那毁灭性的舞蹈，他立刻明白发生了什么事情。他站了起来，走了出去。可是即便是这位令万物颤抖的毁灭之神，也对眼前疯狂的黑女卡莉毫无办法。不能打，越打他越疯狂，不能跑，跑了他会追。湿婆没有攻击，没有斥责他，只是静静地走上前，然后平躺在地上，用自己的身体垫在了黑女卡莉的脚下。他放弃了所有的防御，把自己的神躯完全暴露在他的脚下，任由他疯狂地踩踏自己的胸膛。黑女卡莉狂舞之中，突然感觉脚下触感不对，大地的感觉不是这样的。她低头一看，发现自己踩着的不再是大地，而是自己的丈夫。湿婆正静静地躺在他脚下，目光平静地看着他。他猛然间恢复了神智，眼中的血色褪去，脸上重新出现了温和的表情。他停止了那毁灭一切的舞蹈，变回了原来的模样。他弯下腰，扶起自己的丈夫，眼神中满是愧疚和歉意。天地间的震动停息了，三界得救了。这场差一点点就把三界全部送入湮灭的惨烈大战，就是古老神话中修罗场这个词语的真正起源。这就是修罗场的本来面目。
不是简单的战场，不是普通的杀戮，而是吞尽一族，神明陨落，宇宙几乎重启的毁灭战场，是疯狂到连自己人都杀的中焉之地，是鲜血流尽，万物凋零，只剩一个舞者在废墟上狂舞的末世图景。这个词后来被借用到文学和日常语言中，用来形容极度惨烈的场面，但这种借用已经弱化了它原本的含义。真正的修罗场远比任何人的想象都要恐怖万倍。好，今天我们彻底讲透了阿修罗的来龙去脉，从同根同源的兄弟到被偏心与仇恨撕裂的宿敌，从搅拌如海时被烟火熏烤的屈辱，到甘露被夺的愤怒，从被赶入地狱的绝望，到多罗迦苦行1000年的决绝，从血洗天界的大仇得报，再到黑女卡莉那场差点踏碎宇宙的终极狂舞。所谓的修罗场，就是那片吞尽一族、神明陨落、宇宙几乎重启的毁灭战场。这个故事里没有绝对的善与恶，天神有偏心和狡诈，阿修罗有尊严和坚持，双方都在欲望和仇恨中沉浮。下次你再从电影小说里看到阿修罗，或者听到修罗场这个词，你心中浮现的一定不再是单薄的邪恶形象，你会看到一个更加立体、更加复杂的族群。他们曾经是兄弟，后来是死敌，他们遭受过不公，也展开过疯狂的报复，他们是一个永远在反抗命运的种族。如果这个古老的神话让你感到震撼和意外，记得点一个关注，我们下期继续挖掘神话背后那些不为人知的隐秘真相，那些隐藏在时间深处的故事，还有很多值得我们去探索。